如果你那里还有桑叶的话，那就好好珍惜吧。桑叶又名神仙叶，是桑科桑属植物桑的叶。桑树在我国均有广泛种植，所以桑叶的产量十分丰富。它又分为春桑叶和双桑叶，而双桑叶尤其受人们的青睐。桑叶除了是蚕宝宝的日常食物之外，也是人们制作桑叶茶的主要原材料。把桑叶采摘回来，用水浸泡清洗，然后把它切成条状，你看看，放在竹簸箕上均匀铺开晾晒，晒干后就可以储存。在泡茶时放入一点，清香扑鼻。